一下。上来上去，下来下去。你看一看，读一读。这是他们的意思。上来上去，下来下去。你读一下。我们看一下，他坐出租车，你看一下他和司机说什么。司机说：您好，请问您去哪儿？他说：我要去延安西路，靠近定西路。司机说：从高架走可以吗？现在是下班高峰，地面拥堵。你看一下。好，看一下。现在是下班高峰，地面拥堵。他说可以。我们看一下单词。高架，这是高架，这是高架的意思。看一下，读一下，高架，高架，很好。这是地面，地面，地面，你读一下，地面。这是大桥，大桥，读一下，大桥，很好。这里是隧道，隧道，你